滕女士介绍，这款美容仪是去年11月中旬在松下商城小程序里预售的，产品名称是松下4D 射频美容仪 EH-GR51。她花了2999元买了一个，大概12月初收到产品，用了几次，12月20号那天使用时出了状况。突然间被电击了，手的无名指的位置，就是往这边往上提，然后往这斜拉。当时是因为要使用的话，它这块是电子感应区，它只有碰到这边以后，它才能就是相当于通电的，才能运作的。然后我当时的手是这样拿的时候，就弹到了我的无名指了，而且是一下子出来的电的那个电击量，我觉得还是很大的。您也看到那个伤痕了。滕女士描述，当时觉得眼前亮光一闪，手上一阵刺痛。她展示了无名指受伤的图片，上面有一个红色小点儿，说是一个多星期才恢复好。她说，当时正在使用高能修护模式，幸好是往侧面斜拉，如果在眼睛附近就更危险了。这台美容仪外观看起来没有异常，产品的使用须知里写着不可水洗。滕女士表示，美容仪没有碰过水，现在她也不敢再试用了。我当时要求其实也很简单，希望他们能过来人检测，因为我觉得如果我当面检测是什么原因，是我的原因我来承担，是你的原因你来承担，我觉得我也是其实是很简单的一个要求。但是松下这边的话就是没有给我任何的说，也不问我你的手怎么样，你另外有没有受伤。滕女士说，售后客服之前表示可以安排上门取件送到服务店查看。12月27号，有位客服告诉滕女士，这款产品不是上门服务类产品，且目前当地人力不足，近期无法提供上门。如果一定要上门，预计需要等半个月人力运转正常后再做安排。滕女士说，现在已经过去将近1个月，自己不敢用这个美容仪，也不敢充电，希望能把产品退掉。这款产品的话，这边都是不提供这个上门检测的。那它需要寄往哪个地区检测呢？这边都是需要寄到这个当地的服务店来进行一个维修检测的。这边帮您查看到杭州是有服务店的。如果他自己去这个服务店可以吗？这个也是可以的，这边也可以把服务店的信息发送给用户这边的。如果是非认为非意外的性能故障，这边是不会产生任何费用的，你这边是可以放心的。我想了解一下，像这款产品之前有没有出现过就是漏电的现象？非常抱歉，这边那个相关信息是暂未登记到的。客服工作人员表示，具体问题需要师傅检测判断。杭州的服务店在湖墅北路上，不过滕女士表示不愿意去送检，希望对方能上门检测。记者给客服工作人员留下了自己的联系方式，发稿前还没有收到回复。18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